40 minutes, you will have to examine the quality of these 200 differently shaped items. Now begin. Excuse me, sorry, I'm late. You will only have 20 minutes to complete the exam. Why? Because I want you to reset your body clock so you won't be late again. Oh, I'm sorry. I know you can do it. Of course. Danica! Hi, Professor Willem. Danica. Yes? Amongst all the students in my class, you have the most potential. But you can't always use alternative materials. Jewels have soul. Alternative materials do not. I'm sorry. I won't do it next time. I know it isn't easy. I heard you're working several part-time jobs. But what's special about jewelry design is that using substitutes can never produce excellent works. Okay, I see. You're very good. But you can always be better. Thank you so much, William. Well, I'm sorry. I have to go now because I'm late for my job. I'm sorry. Okay. Have a nice day. Bye. Go ahead. Bye.意大利面，还是我们祖国的泡面好吃。不过你怎么了？跟我说说。我需要钱，我需要很多很多很多的钱。你都同时打三份工了，你还需要钱啊？你知道的，我同时在修两个专业，而且拉萨尔学院的珠宝设计专业又很费钱。 而且我们合租的那个房子也要交房租了，啊，确实，拉塞尔珠宝专业只是有钱人才上得起的。不过我也刚交了房租，我也没有那么多钱。嗯，我想想办法。哎，对了，我有张名片，你看看这个。我听说学生没钱了，都到这里借钱。 Mike。 Can I borrow some money from here? What do you do? I'm a student taking double degrees at Montreal University and La Salle University, respectively. I need to see your documents. Sure. Here's my passport. And here's my school documents. Sorry, girl. I can't lend you any money. Why? You're studying GDL. How you can have no money if you're choosing this major? As you see, I'm adopted, so my step-parents, they're not gonna pay me any money for my school. If you don't help me, I will live on the street. So please, I really need some money. Borrow me. That's not my business. I will have a lot of money in the future, and I will pay all of the money back, I swear. If you don't help me, I don't have any choice. Please. Danica, you did a fine job. You're every bit as good as I thought you were.
This work of yours is very exact. Thank you so much, Professor William. And also, I was wondering if I could get my piece back that I made with substitute material. Of course, it belongs to you. Come with me. Awesome, thank you. By yourself? Yeah, all of the stuff made and designed by myself, and you just can look around. Wow, that's so good. I think this one is so beautiful. Okay, I want you this. Oh, it's okay. Chinese? 你好，我叫林哲。 최대맨 구신연입니다. 만나서 반갑습니다. 原来是个思密达. 逗你玩的，我也是中国人，我叫顾新言。我就说你也是中国人吧，你经常在这儿摆摊啊？我可是惯犯。说吧，你的诉求是什么？什么诉求？就是你练摊图什么呀？ 也可以说是销售目标。哦，嗨，短期目标呢是赚够一个汉堡钱，长期目标呢是攒够钱，跟同学一起去 Halifax 来顿龙虾大餐。哎，我的诉求呢是可以赚够这学期的学费。看来我们的诉求都很清晰啊，那就祝我们都可以实现自己。 What do you think? Fit me? Yes. Okay. But you can just have one and a 20, and you have to choose. 你每周都在这儿摆摊啊？ 这个地方可是我总结出来的风水宝地，人流量大，销量好，四通八达，方便淘。你以后要是想要练摊的话，你就跟着我，准没错。行啊你，哎，那从今天开始，咱俩就是一块练摊的，摊有了。好啊。 你为什么就不能问？还没有到达，拥抱过还是害怕？用力推开你，我依然留下。有一束光，那瞬间是什么痛的刺眼？你的视线是谅解，为什么舍不得熄灭？我逆着。
Yung ah.老大。 英国那边来消息了，问人还找不着，要是找的话，咱们又该打款了。都找了一年了，连这个人在不在英国都确认不了，什么效率啊？哎呀，老大，这话呀可不能这么说，这事儿太难了。这白西宁到了英国之后啊，他那身份肯定是拿那英文写的。 我们现在除了他有这个入境记录之外，别的什么线索都没有了，这个不是大海捞针呢吗？那还找吗？找，换家公司继续找。 这就是妈妈上班和工作的地方，喜欢吗？<笑>这就是让妈妈整天留在这里忙东忙西，不管我的地方啊！哎呦，西宁抱怨妈妈不陪你了哈，妈妈向你保证啊，以后啊尽量早点回家陪你玩，好不好？<笑>那我也表示我喜欢这里。<笑>董事长，这是你女儿啊？是啊，哎，叫叔叔好。叔叔好。 这孩子真可爱。谢谢。好。谢谢。你好，你有什么事吗？我是来面试的，我有预约。人力部在30层，请前台登记一下。你好，我是来面试的。请问您贵姓？ 我姓顾，顾星岩。非常感谢你们可以答复我的求职信，很高兴有这样的机会可以坐在这里。养父母带大的。我在很小的时候就被我的养父母收养了，虽然我不是他们的亲生女儿，但是他们待我亲如一家。看得出来，他们把你照顾得很好。加拿大拉萨尔学院艺术设计学士。 蒙特利尔大学，MBA， 还差点进了戴尔普斯。是的，但是没有最终入职。这些都是真的吗？全部都是真实的。那么，你有没有见过鼎鼎大名的大设计师 Arena？ I'd like to hear your critique on this piece. Sure. And please don't hold back. 哼，这么说。 你是把国外的生活都处理妥当了，下定决心回国发展了。没错，关于你的个人背景，就先聊这么多。下面我要问你几个关于专业的问题。好，叶总，我们跟猎头公司杨总约定的事情到了。哟，都这个点儿了，你怎么不早点提醒我呀？那我们今天的面试就先到这儿吧。 可是我的专业问题您还没有问我呢，这些资料上应该都有吧？设计师不是很注重理念还有实操能力的吗？这是我的一些设计样品，您看看吧。我再跟你确认一次，我们这次招的是助理设计师，和设计师是两码事儿。是，但是助理设计师不是……那面试的结果呢？等通知。 车流问候，赶路的人，紧闭的门，问候陌生，爱情问候，冰冷，要勇敢向前看，才有底气不平凡。
是该怎么办 Open your eyes Against the light Take a breath against the light 逆着光的方向迷雾渐渐散去的哎，嗯，来段《威虎山》听听。啊。我临海，跨雪原。吆喝什么呢？摆地摊的，好像卖假手似的吧？纯手工打造，绝对人称。哎，这个就特别好看，你试试看啊！我试试。大妈，您看一看，好看吗？哦，我觉得这特别特别适合你，姑娘。嗯，你在这儿卖货就不怕被抓吗？第一次练摊吧？我可不是第一次。还在路上堵着呢，其他董事都到了，今天这么重要的日子，你这个总经理不提前到，是不是有点说不过去啊？好吧，我知道了，我自己解决。哎，老大，你干嘛去？我坐地铁去。你开车去会场等我，有事你给我打电话。各位姐姐们，抓紧时间了，喜欢的就看啊，马上就要收摊。啊！救命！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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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抓住他！抓住他！抢劫！抓住他！抓住他！抢劫！谢谢你啊，是你的吧？啊，是我的。看看少点什么没有。哎，真是贼不走空啊！怎么了？小子把我手机顺走了。啊？你帮我追小偷，你自己手机丢了，我赔给你。算了算了，不用你赔了。要的要的。你就是刚才。街边练摊卖假首饰那个，你这都哪儿进的货呀？仿的什么品牌啊？啊？这些都是真的，是我独家手工原创的。不信你看。咱不吹牛行吗？你这有注册商标吗？我说了要赔你手机的，你告诉我一下你的银行卡账号。好，我这个人最不爱欠人情了，都拿走吧，作为赔偿。行了，自己留着玩吧。喂，你拿着吧。你拿着吧，你拿着吧。哎，不用了，不用了。这些不是普通的饰品，样样都是孤品，你回去送女朋友嘛。你这人是不是很喜欢被人家追啊？本姑娘我还没有追过，哎，你等等我。
董事长。哎，林总，怎么走那么急啊？林总，刚才打您电话怎么关机了？嗨，刚才不小心把手机给丢了。以后小心点，手机虽小，关联的事可大。嗨，完全是一个意外。那赶紧进去吧，好，别让他们等了。董事长来了，好啊！来了来了，董事长好，董事长好，董事长，大家都等您呢。什么？在那边呢。谢谢谢谢。各位，下面让我们有请东城珠宝集团的董事长李卓然为我们讲话。好。各位。今天虽然是个庆典，但更是一个家宴。各位东城的亲朋好友，欢迎你们。在过去的30年，东城有一家僻静弄堂里的小铺子，成为今天中国首屈一指的珠宝公司。我们的成绩离不开你们的支持。我感谢你。说这最近30年，他亲身经历了事，还不是个在逃着的。孟总监，这亮丽的风景线应该压台呀，怎么那么早出来了呢？邱董事，您别给我戴高帽子了，今天是东城30年的大日子，我哪压得了这场？哎，能不能压得住场？你说，你看，但是潇潇只要往那儿一站，哪儿就是最亮丽的风景。对对对，先生，你今天来晚了，必须得罚酒啊。燕董，这酒我能喝，但话我也得说明白。我今天可是从早上6点一直忙活到现在。您要非要让我把这酒喝完，也行。酒必须得喝，大家一块儿喝吗？行。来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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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敬各位董事。来。好酒量，好酒量，好酒量，厉害啊！对了，晚宴后呢，我在小昆山订了温泉酒店。还请各位董事们可以赏脸光临，给潇潇一个将功补过的机会。哦，李总，你们这公关总监哪儿找的？厉害呀，把公关都做到董事会里来了。人家都这样说了，你们谁还能不去吗？对，这次并购计划能顺利完成，潇潇真是绝功之王。小乔，你去吧。失陪一下，你们尽兴啊！好，好，好，各位慢慢喝。好，好，好。里面请。啊，你先去忙吧。好。董事长，这位就是那位 IT 高手查理。李先生，你好。查理是吗？坐吧。问了吗？都说了，查理这边没问题。他说，通常用户的密码都比较简单。费用呢？狮子开口。你告诉他，钱不是问题，但是事成之后。要把嘴闭得紧紧的。林总，手机卡呢？给您办好了，号码还是老号码。嗯。老大，地铁治安挺好的，手机怎么还丢了？完全是遭遇了黑天鹅事件。
把这给我带回来。哦，放哪儿啊？扔我办公室里吧。好嘞。我刚才手机丢了，刚换了一新的。哦，没事，说正事儿。什么？老段，查到了，查理是个黑客，长期潜伏在国际这黑客组织里边。看来我分析的没错啊，他是要对我动手了。他想窃取您电脑里的资料。要想促成亚盛对东辰的收购，他必须得取得董事会里多数成员的支持。这帮人都是既得利益者，哪边利益高，他们就倒向哪边。我明白了。如果一旦遗忘的指标下降的话，您在董事会的话语权就没了，也就没有人能制衡这李主任了。老奸巨猾呀！哼，老狐狸从来不打无准备之仗。老大，那我们现在下手吧，来个人赃并获。问你啊，就是那种反黑客程序那种小程序，你会做吗？你要那东西干嘛呀？你就别多问了，多长时间能做好？一个小时吧，我给你做一个小软件，你放在文件夹里就行了。好，那你就赶快动手吧，做完以后早点睡啊。哎，再多聊两句呗。哎哎，多聊两句又不会掉块肉。打开遗忘。查理 ，Police Officer Eva Ward。No！查理 ，What's going on？ It's over。Busted. Oh, he's good. He's good. He stopped the freaking file with viruses. I shouldn't underestimate him. Oh, good. Charlie, documents. Who about the documents? It's all destroyed. And everything in my computer, it's all gone. Finished. Finito. Kaput. Game over. 钱照付，打发他走。让他完全忘记这个事。你看着他离开中国。是。Please。查理。董事长，他是不是察觉到这个事儿了？他没那么好对付。这知己不知彼，这阻击战看来得摸黑打了。不是歼灭战。走过路过不要错过了啊，所有的手势都是手工原创的，世界绝无仅有，没有第二个质量牢靠了啊，走过路过不要错过了啊，绝无仅有啦，手工原创。走过路过不要错过了啊！哎，你好，姐姐。你好，
这个多少钱？啊，这个200。200块有点贵。不贵，性价比可好了。姐姐，您看您戴着，显得手特别白，质量有保证，手工原创。行。姐姐您先看啊。啊，好的。喂，您好，我是顾欣妍。你好，我是东城珠宝公司人力部的。嗯，正式通知您已经被我司设计部录用了。哦，如果可以的话，下周一就可以来公司报道。公司对员工着装没有特别硬性要求，但要正装，要干净体面，别的就没什么了。好，我知道了，谢谢您。那我们周一见。这个能不能便宜点？20。20这么便宜啊？我清仓了，清仓了，所有的首饰20就卖了，来看一看啦。没错，全部都是20，我把全放这儿，东西拿走就便宜了。喜欢，妈妈，这是送给我的呢。是，聪明的宝贝儿，只要你回答对了妈妈最后一个问题，这个漂亮的戒指啊，就是你9岁的生日礼物了。老师，出事了！妈妈，宁宁，张阿姨，你帮我照顾好她啊！还记得这个戒指吗？是你出国的时候，你妈妈给你的。那个时候你小，我们一直给你保管着。现在你大了，我们把它还给你。今天是你18岁的生日，我和你妈妈给这枚戒指配了一条项链，作为你的生日礼物。去了加拿大以后啊，不管碰到什么困难，就回来找我。记着，这儿呢，永远是你的家啊。那瞬间是什么痛的刺眼？你的视线是两截，为什么舍不得写？心妍，你妈妈入狱的事儿没那么简单。到了加拿大以后啊，赶快加入家籍，免得以后暴露身份。答应妈妈，无论到任何时候都要照顾好自己。放心，我一定把您的冤情弄得清清楚楚的。
我们可爱的同事哦，大家早上好。早上好。哎，芳芳，来打个招呼。Hello。Hello。哎，啊，今天呢也要做元气满满的一天，做一个元气满满的叶小青。我呢要好好学习，努力工作，争取天天向上。来，你可别喝了你。哎，你干嘛抢我的营养啊？我也需要营养啊。哼。嗯，谢了啊。哎，你猜我刚刚看见什么了？拉萨尔学院的全 A 毕业生，他来报道了。人事部班入职呢，我先期探了一眼，你猜怎么着？颜值不错。颜值不错，那能有多不错啊？我觉得我还不错呢。哼，那可就有的比了哦。新鲜呗。这张卡呢，是你在东城集团大部分区域可以自由通行的凭证，但是我觉得它更像是一张随身的芯片。如果每天早上你比其他员工早打卡十分钟，可能不会有人注意到你。但是如果你的大部分同事都加班到晚上十点，而你却早走了五分钟，很快就会有人注意到你，甚至找你谈话。懂了吗？林总好。哎，等一下，等会。你们不上吗？我们不上，下一个。哎，你这人怎么这样啊？啊，我不就害你丢了一部手机吗？你至于追到我们公司里来吗？哎，再说了，我不是赔你一包饰品了吗？你还要怎么样啊？你也在这楼里上班啊？我怎么没见过你？我还没见过你呢。哦，林总，您先下，我等下一步。